什么时候给嫂子带盐盐，今天吃点啥得？先别做菜了，老舅不给咱拿2篓玉米吗？煮玉米吃。煮什么玉米？我给做好吃的。今天给媳妇做一道脆皮玉米。老舅家的粘苞米下锅煮熟，盆中加脆炸粉，加冷水调成稀糊，再准备一袋半冷的面包糠，先倒玉米煮好，面带笑容捞出备运，裹上一层面糊，蘸上面包糠。油温5成热，下锅炸，炸金黄酥脆，捞出，穿签子。放点媳妇爱吃的果酱，撒上朱古力。好朋友们，咱们的黄金脆皮玉米就做好了。如果你觉得兄弟每个教程够用心，给兄弟留个双击，留个关注，谢谢大家，开吃了。